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还是歌手。哦，哦，天上，天上看到几个平行的，不是叫平行的，应该是几个像线条一样的集中往一个方向，集中在往一个方向。现在集中往一个方向，不知道是出发往一个方向散开呢，还是四个不同的方向集中到一点呢？反正眼睛看到了，眼头一个点到四个，呃，一个点出去往四个，虽然有点还是平行的，但是好像是慢慢散开的，慢慢散开的。你尝试着说，刚才有四个智能飞行物，从我头上飞过。刚才有4个智能飞行物从我头上飞过。你说那个刚才有四个智能飞行物从我头上飞过的时候，这个四个智能飞行物发出来的，从你头上走过去的一个冷风啊，冷风就走掉了，冷风走掉了，还是冷风，啊、还是冷风，现在这个信息从你身上走掉了，冷风好，那就这样了，听得见了吧？